百分百拿下飞艇派对的方式，你知道吗？相信大家都知道，游戏中也是上线了一个飞艇派对模式，想必有很多的小伙伴都已经体验过了。体验过的小伙伴应该都知道，跳这个飞艇上面的人非常多，一不留神就会直接落地成盒。那么今天雪龙就来给大家分享如何快速拿下这个飞艇。首先大家找到武器之后，跟随我的脚步来到我这里，在这里呢有一个非常大的瀑布，随后大家跟随我的脚步来到瀑布的下面，在这里会有一个非常大的力量将我们直接弹到空中，这个时候我们只需要向前拉动摇杆，就可以成功的来到飞艇的最高处。然后大家继续跟随我的脚步来到边缘这里，等待飞行器的到来。等飞行器来的时候，我们直接跳上栏杆，然后对着飞行器一个大跳触发攀爬，就可以来到飞行器的上面。等飞行器飞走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纵观整个飞艇，视野呢那是相当的好。等我们发现敌人位置的时候，直接给他来个偷袭，那岂不是美滋滋呢？最重要的是，如果敌人发现我们的话，我们可以直接回到飞船上，也可以直接跳下去。直接跳下去的话是不会受到任何伤害的，因为当我们直接跳下去的时候会出现降落伞保护，所以我们只需要等待飞到地面就可以了。视频的最后不要忘记关注点赞哦，我们下期视频见，拜拜。